我们再来了解一下与数学相关的常用工具类。数学叫什么呢？就叫 math。咱来新建一个，右键 new 上一个类 demo03 math， 这就是数学的意思。它是在哪一个包下的呢？其实和俄瑞斯在同一个包下。Java 点 util 点上一个 math 类，是数学相关的工具类，里面提供了大量的静态方法，完成与数学运算相关的操作。OK， 那常用方法有哪些呢？比方说第一个 public static 我都给你写全了。第一个方法叫做 ABS。 什么叫 ABS 呢？ Double 作为返回值，它是 absolute 缩写。那什么叫 absolute？ 绝对。那数学里边出现了绝对这个词儿，你猜它是什么意思呢？绝对值的意思。我们来一个啊，它呢参数写上一个 double number， 这就是获取绝对值。什么叫绝对值啊？正数的绝对值还是正数，零也是一样的，但是负数的绝对值就会变成正数。这个是数学当中绝对值的概念。后面再说一个 public static， 除了绝对值之外呢，还有一个叫向上取整，也是 double， 它叫 ceil double 一个 number， 向上取整。 OK， 那我们什么情况下会用到向上取整呢？什么叫向上取整啊？比方说 12.1 是不是有一个点1啊，甩了一个零头，对吗？这零头我往上边给你撩成了13，这个叫向上取整。很多同学啊都非常喜欢在大学考试的时候考了一个51分，希望老师能把这51分给我撩成60。这个时候你就需要掌握 ceil 方法。那后边再说有向上取整，反过来呢还有向下取整 public static double 一个叫 floor， 地板那个词儿对吗？这个就向下抹，叫向下取整。那什么意思呢？你考了一个叫什么61分，我给你往下撩，往下撩，老师很恨你，对吧？因为你经常不来上课，给你撩成60分。那你要考成69分呢，我也给你撩成60分。谁让你不来上课的呢？对吗？ OK， 这个叫向下，但是你要注意，向上也好，向下也好，都不是四舍五入，它不会以4跟5来作为分水岭的。你要想实现四舍五入怎么办？ Public static 这是第4个方法。 Long 类型我叫 round double 一个 number， 这才是四舍五入。 OK， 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就对这4个方法进行逐一挨个的演示。数学这块在咱们 Java 当中呢还是很简单的。首先第一个获取绝对值，这个方法其实还有多种重载，你只要记住 ABS 就可以了。比方说我来一个正数，我直接打印吧 ，sort 写上啊 math 点 ABS， 看到没有？它有各种各样重载形式。我随便写一个啊，我写一个 3.14， 那结果绝对值是 3.14， 正数啊。那我再往下走呢，我如果要是0，那结果还是0，对吗？但我如果要负的 2.5， 它的绝对值就会变成正的 2.5， 这就是绝对值相关的概念。数学嘛，很简单，对吧？右键运行一下，我们来看 3.14 0还有 2.5 都没有问题吧？它是有多种重载，多种重载。好的，那接下来我们说向上取整 ceil 方法。什么时候应该向上取整呢？考你一道题啊，比方说我现在呢有一辆车，这辆车每次可以运走10个箱子，但是我现在有21个箱子，那么请问几趟能够运完？一次10个，一次10个，我总共有21个，那应该是3趟，对吗？这个时候你哪怕就剩下1个箱子，那也没完呢，你也得来一辆车，对吗？只不过呢这辆车装的就少了一些，这种情况下我们就应该向上取整了吧。好，我们就来看啊，
怎么用它呢？很简单，直接打印吧。math 点上一个 seal， 比方说啊，我写上一个叫 3.9， 那你说 seal 完了以后向上取整就会变成多少？ 4.0， 对吗？我们来运行一下，右键运行，这就是向上。但是你看啊，它其实不是四舍五入，我如果要换一个数字，我用的是 3.1， 你说这结果是多少呢？是 3.0 还是 4.0 呢？向上取整就是 4.0， 那如果你这地方写的就是 3.0， 没有零，我其实就是一个整的，对吗？那这个时候结果当然我不能给你一聊一整个吧，就应该是 3.0 了。443，右键运行一下，这就是向上取整443。不管你是1也好还是9也好，哪怕你是什么点9999，你也往上走，点000001你也是往上走的，这叫向上取整。华丽的分割线来一条 Ctrl C， 后面 Ctrl V。 那向下取整呢，其实就是抹零。你如果要是去大型的超市什么的，它给你打个折，打完折以后呢，有可能会产生一些零头，那这个零头呢，它往往会给你抹掉。比方说你的钱数是这个128块3毛6，它这个3毛6只会收你3毛，那6分会给你抹掉的。但有的超市就不太好，它呢会把那个6分给你往前进一个，它是四舍五入的，这样的话顾客就会吃亏了。但是都已经到分这么小的单位了，一般的超市还都会稍微厚道一些，给你抹掉。这个呢就叫向下取整，抹零，接上抹零。OK， 那咱来试试吧。sort 一个，我叫 math， 点上一个 flow， 我来一个叫 3.1， 那向下那是多少啊？咱换一个数字吧，换成5吧，换成30。OK， 那向下抹当然就变成 30.0 了。继续，我如果要是 30.9 呢，那你向下也是 30.0。好，那我如果要是说再来一个，我不是点1，我也不是点9，我这里写的是叫什么？叫 31.0。你觉得这结果是什么？应该是31，它无零可抹呀，对吗？我不能说压根便宜1块钱吧，我只能说把小数的部分给你去掉，对吗？好，右键运行，30、30和31，没有问题吧？这就是向下取整。Ctrl C。然后呢 Ctrl V， 又来一条华丽的分割线。那最后说一个最为常用的，叫做 round。round 能够把这个小数呢给你变成一个整数，用的规则叫四舍五入。OK， 我们也来一个啊，这里写 math， 点上一个 round。好，里边我写叫 3.4， 别总用3了，用20吧， 20.4。那你说它会变成多少？20。对吗？那如果这里我写啊，这个叫 10.5， 那它会变成多少？变成11，对吗 ？OK， 那剩下的应该就不用说了吧？点0、点9就不用说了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右键运行一把。OK， 一个是20，一个是11，没有问题。注意，这个四舍五入是不带小数点的，而之前全都是可能带小数点的。这就是我们 math 当中4个常用的方法，其他更多的方法呢，我们同学可以自己来查看 API 文档。那接下来再说一个 math 当中有一个常量，这个怎么念呢？这不念 p 啊，不念 p， 它念的是派，这个代表近似的圆周率常量。我们可以看一下 Ctrl 然后点到 math 类当中，看一看啊，Ctrl 加 F12， 其中有一个 pi， 它是一个 double 值，后边给你写了很多 3.14159653589793232846。 OK， 这是我们精度允许范围之内的近似圆周率。所以说，如果你要是想计算什么要用到派的地方，那你尽量不要自己去写 3.14， 你那个不够精确，它呢比你要精确的多。所以说怎么用它呢？我们来看一下，在这里 math 直接点就可以了吧，点上一个派，这就是一个 double 值。 OK，
这就是我们 Math 当中4+1个常用的 API。